然后我要讲的是说，就一个批评者，或者说就一个做艺术评论，或者说本来在圈外的人，想要一进到艺术圈，其实他首先要跨过一个门槛，就是作品永远不只是作品那个样子。这句话听起来没有什么，大家一定要。我其实我现在在教书，就是在那个当讲师的时候，都会跟我的下面的，因为我教的其实不是美术相关科系，是教美容系的。然后我去美容系当讲师的时候，我都会在第一堂课跟他们讲说，来，那个同学们跟我念一遍，作品绝对不是代表作品你看到的作品那个样子，你先要有这一点，你把它当成作品，那个就是你看到的那个样子，那作品真的没有什么好讲，1秒钟就可以走了，对不对？你要觉得艺术家真的有在想什么，纵使有些艺术家不一定真的有在想什么，对不对？你要想的比他多。其实不一定，真的有的艺术家想的很多。好，然后从这里开始，其实我们在走到这一步，我们其实已经进入到永志的作品里面了。就是当永志把某一些招牌，或者说某一些我们日常生活常常看到的这些字，或者说影像，看起来只是换一个地方，放到美术馆的空间，或者说放到画廊的空间的时候。他为什么要做这件事情？他为什么不让它就放在大门口？他为什么不让它就放在该放的高度，而要放到跟你的眼睛同样的高度？为什么他觉得这些字是有趣的？我觉得这个是一个非常有趣的问题哦。那这个问题我们反过来问，反过这个问题来问：为什么我会觉得这些字长在那里就是应该的，就是长在那个大门口。为什么这些字长在车子上面，或者说商标放在车子上面就是应该？你不觉得很蠢吗？你会穿一件衣服告诉大家说我叫王国伟吗？这蛮蠢的，对不对？可是为什么工厂会做这种事情？对不对？为什么你把它放在人上面，你就会觉得它很蠢？但是为什么你把它放在工业，或者把它放在你的鞋子上，你就不会觉得很蠢。你鞋子上面有 Nike 的标志，这个还要加价，对不对？我帮你打个勾，我自己画个勾，那个价格跟那个 Nike 的标志的价格就差很多。为什么有那个商标，它就会价值增加？为什么它代表了某一种显而易见？我们接受这种显而易见的价值的增加，对不对？那其实刚刚有志已经提到一件事情，就是至少我们在私底下聊的时候，他说，台湾作为一个就是加工的，或者说以这种所谓的加工型的产业在运作的这个商业逻辑，其实有很多它拓印的这些厂商其实已经挂掉了，已经不见了。那厂商挂掉不见，然后可是它的商标还在，那个厂房还空在那里，它还可以去拓印。在这个意义上，他其实在做一个也非常有趣的。他虽然说在做工业盗版，我觉得倒是比较不像工业盗版，比较像是工业的代工的名字的考古学。对，他在考古某一些曾经在台湾经济的环境上或者产业上留下过，或者说自以为希望留下名字那些东西，他可能还来不及让他的名字进到我们脑袋里面，他就已经死掉了。但是，永志透过这样子的一种拓印的行为，把它召唤回来。那这件事情跟拓印这件事情就有非常强烈的关联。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拓印过，或者说有没有想过拓印到底是要干嘛？我我在读大学的时候，年轻的时候其实有一点久了，就曾经跟历史系的老师这个跑去拓印。那拓碑，对，然后其实那时候我自己觉得蛮蠢的，因为实在是太热，然后在台南，觉得很热，然后去拓碑，然后那个时候我就问我的老师一句话，就说我们为什么要拓这种死人骨头？我老师就说你为什么觉得是死人骨头呢？它可以临摹啊！我觉得老师很蠢，说实话，我那个时候就觉得老师很蠢，那个历史系的老师很蠢，这时代谁来临摹啊？可是我觉得我现在回来想一想。其实我这个问题好像有一点意义哦，就是
就是伟大的中华传统文明之所以要立一个碑在那里，然后上面刻了某一些字，然后让大家可以去拓碑回来写，就在于那是一种他们跨越时间的方式。他为了要让自己觉得自己跟过去的传统是，他跟他的爸爸跟他的祖宗是维持在同一条历史脉络上，所以他透过把它拓回家，对，你要动用自己劳力跑去那里拓碑，把它拓回家，临摹，我这个是颜真卿的字体，我这个是柳公权的字体，然后临完以后呢，你不可能是你的祖宗嘛，对不对？你总是要这里歪一撇，那里歪一撇，纵使字写得很丑，像郑板桥一样，它也是一个有趣的字体，就是你要把它歪一歪，就变成你的字体，然后你就不只是身上有了祖宗伟大的老祖宗的血意，也有了自己的，好像也开展了自己的未来，这样，因为透过扭一下、歪一下这样，所以其实拓碑是一种既超越自己，然后把自己跟过去衔接起来，然后可是却又希望用这种方式来开展自己的未来的一个非常有趣的方式，而且是一个很重要的方式。所以这是一种必须要透过体力劳动才做，至少在那个年代，不像说我们现在用那个好像在网络上截图，然后 print 下来就可以了。这是一个完全不一样的时代。然后他们透过那种体力劳动，让自己的身体获得了。当你在写，因为我小时候有被迫去学书法。当你在学柳公权的时候，当你在写颜真卿的时候，他就告诉你说，老师就要告诉你说，这个写某某字体，你就会觉得正气凛然，对不对？那个字体就非常端正。写王羲之，你就要心情就非常的，我不知道老师讲的什么，反正就是你要很嗨，然后要放得开，然后就有一些老师说，所以我都喝酒，对，就是他要喝酒才有办法写那种字体，所以一个字体，一个长相跟你的人格的状态，跟你是身体怎么样开展的状态，其实是有关系的。他们透过字体的学习，并不是要单纯只是学写字而已，他要培养你的身体，让你的身体可以，成为这个历史当中集体记忆当中的一部分。可是又不只是集体记忆，成为你自己，成为你自己的人格。那其实在这里，我们就，其实我觉得蛮有趣的，就是我蛮想请问有志，就是说，那你在拓印的过程当中，或者说当然你面对到是一个完全不一样的状况，就是说你并不是面对到一个让你可以自由拓碑的那个人。我现在想要问的是说，当你面对到这种有警卫看管或者说很高的状态的时候，到底你有哪些心情？是有随时逃跑吗？然后要准备？对，我觉得我们现在要来问的就是，到底在拓印当时遇到了什么奇怪的状况？我觉得这个是一个这个身体动作以及准备好的心情，到底准备了什么心情去面对拓印这个事情的时候，一个非常重要的前提。好吧？之前我昨天还翻一下论文啊，然后因为之前都跟人家讲说有一个警卫，然后跟一个员工嘛，就是这一个警卫跟我聊天这样子，然后就聊一些可能从那个他说他认识一个拓印更厉害的之类的，他说他认识台艺大的老师这样，然后还有一个员工就说就站在那边，然后他说你要不要进去这样，就是他以为我在假扮，就是然后后来我查了一下我的资料，我因为我有时候记性比较不好，然后就其实警卫好像蛮多在睡觉的，对，我查到了。然后还有就是说狗啦，小狗就是一直叫，然后其实它不会咬你，但是就会我自己就是心生恐惧，然后就想要草草了事。但是我其实都有规划好了，因为五股工业区就是一个很有秩序的，然后路名就是按照它的编号这样，所以我每天就会排，就是用扫描的方式嘛，就今天是2路3路，然后明天是横的是5路6路这样子，然后它是变成一种有点强迫症啊。当然，我姑且不论说这个创作可以为我带来什么名跟利的问题这样子，那事实上就是如何存在这样子，对，就是一定要做下去这样子。然后
所以现在的大部分都是因为有用保全系统，所以他们才不需要警卫。那所以保全系统它没有看管那个招牌，保全系统只要看管那个门跨过去的那个地方，所以变成是说还蛮幸运的，就是只有遇到一个警卫，而且他还是对面，就是邻居嘛，然后来关心一下，然后就说你下一次要报备这样，然后其实他是要跟我聊天的，他晚上太无聊了，然后说什么是郭台铭的顾问啊什么，就说你要照顾别人，你要照顾自己，也要照顾别人，就是要关怀苍生这样，就是大爱，就是蛮有趣的啦，就是跟他聊一些社会的状况，对。然后对啊，那时候刚好洪仲秋嘛，他就说你不要像洪仲秋一样，现在社会很黑暗这样子。然后如果你没有告知的话，你可能会被人家打死，就是说你在偷人家东西。就是他是用他跟人家警告，但是他用闲聊的方式啊，我觉得还蛮不错。大概是这样。开幕那一天的时候，那个永志妈妈也有来，然后她站在那个拓印有一个录像，所以她摆一个 DV 在拍她在拓印的那个戏，然后就问她妈妈说：“你知不知道里面那个人是谁？”她看了一下，她认出来，然后说：“这不是永志吗？”我这个公，她说她晚上跑出去都没跟她讲，然后都是晚上凌晨2、3点。各位如果凌晨2、3点有去那个地方晃一下，就会觉得那个是很恐怖，就是晚上几乎都没有人，然后基本上会在工业区担任守卫的啊，基本上其实也有很多话想说了，所以我觉得他遇到那些人，我觉得不如是说他们觉得还蛮高兴可以遇到你，而不是你很高兴可以遇到他们。对啊，忍很久，他们可能忍很久，你的对象可以说话。那该那个老师刚才提到那个就是拓印的作品嘛，那我就那天就想到是因为我前2个礼拜去看徐冰，那徐冰他现场有一个作品，就是他在桌上他放很多那个习字帖。然后习字帖就是摆了一支跟那个习字帖上面的那个字啊，大小根本就合不起来的一支非常小的毛笔。然后我沾墨之后就在那边描那个习字帖。然后他那个字当然是艺术家自己造的字。那我在描那个字的时候就发现这支笔根本太小。就假设是说李永志的笔，那我必须那一横我就必须用像画图一样去涂那一撇。那我在看永志的那个录像的时候，我就一直想到我在那边做的那件事情那个行为，因为永志一直对那个白天那个招牌是个符号，晚上它发亮之后变成图像这件事情一直很感兴趣，然后他还去探讨那个符号的边界，跟它既有的符号跟它背后的意义，他觉得很有意思。那当下我也感觉到，就是当一个东西突然被陌生化的时候，招牌被拓印下来，但是公司不在现场，一个符号在失去它所承载的意义的时候，就突然间就变得很荒谬。那个时候我是有感觉到，当然，也许艺术家本人还能够讲更多，但是那一瞬间，我觉得这些拓印的作品对我来讲是很有趣的，因为如果你仔细看，你可以发现它上面有一些指纹，因为它是去用那个手掌去那个字墨去所以你可以看到它有些地方如果字数比较多，它可能慌乱的关系，所以它就是会印得比较错落一点这样。就可以感觉到是说，很荒谬，我感觉，因为工业的冰冷跟拓印，其实这个温度跟冰冷之间它有个落差在，然后它背后那间公司到底在做什么，它的想象性，就是在这个展场，其实它已经都被挖空，你根本不晓得，它只剩下最纯粹的
造型在上面，所以我觉得那个是他自己作品一个很有趣的一个部分。哦，那就我一个 slogan 嘛，就是说我的招牌动作，那就是现实想象的参与嘛，那充满着希望又接近着死亡这样子。那这个是其实我常在就是日常时候常遇到的一件状况啊，那就是所以就好奇，就是说，就大家看到那个工业符号就联想到工业区，然后大部分的人都这样子，因为来看展的人都是这样，对。然后那就讲一下那个刚就是博伟他有讲到那个关于字体，为什么我要用字体？那因为其实我进入艺术圈，然后常常会想一个东西，就是我到底要遵循什么样的标准？因为艺术其实它有一个标准，就是说布展的标准，就是像我的就是刚好手上都有美术系，所以我就跟他做交流，因为我常喜欢看展览，但是等到自己去想说自己作品要怎么去布置的时候，才会意识到布置这个问题。对，然后所以我就一直那个美术系就说你那个多余的东西就不要弄这样，因为有东西就是有它的语言在，对，然后所以我就是一直遵循那个标准，然后就觉得这样这个对嘛？因为我常会自己就是有一个诚实的声音在我旁边讲说，你就是都已经做创作，然后这个标准这样子，然后我又想到以前上班的时候，我帮公司做设计嘛，然后设计它的标准就是更明显，就是它有一个风格嘛，但大部分都是喜欢，就是现在流行那种极简奢华啊那种类似这样的一个名词可以去套进去的这样子，所以等于是说我在某种两套的标准之间游移。那我觉得第一次看到那个表镜片，就是那个画胶镜片，那表镜片的师傅看到那个工业的是在那个书画作品上啊，我就想说这个就是等于是一种逆袭嘛，逆袭就是我等于把两套标准做一个成功的置换，我觉得是还蛮成功的，因为那个镜片的师傅就是专门在帮人家做那种比较一般的字画，然后他就觉得这个东西，他就说你们这种艺术大学就是太怪的东西看太多了，你到这边就我会帮你用这样，不然别人会不会帮你用？对，所以我主要是要说那个标准的问题啦。那所以关于那个字体的部分，所以我就会，因为我对于创造性的东西有时候难以抉择，所以我干脆就是拿别人创造的这样。所以那个字体的部分我感兴趣的，像他刚有讲到就是那个图像填充的问题嘛，因为字体变成一个图像，然后又开始让它，因为你在填充的过程，它才会变成一张图嘛，就是像太子汽车，有人在拍照，有人拍照，拍死。没有人在那边拍照啊，对，然后就是图，然后就像方块一样，然后这就是我会选太子汽车啦，因为它就是块状的，对我来说就是块状，然后因为一开始我会考虑说，那反正就是自己也没有说非常，就是或者是我会考虑消费的问题嘛，因为你就等于是把工业东西都往自己身上丢啊，那这可想而知嘛，但是我后来就觉得。那对我来说没差，因为它是图案这样。太子汽车是一个我必须要去做的图案，因为一开始看到其实没有想说要用啊，因为那个它是因为它在那个大条马路上，所以几乎都会经过这样。所以但是因为它有一个必然性，就是它的图案跟字体之间的关系，所以我还蛮在意这一点。